大家好，我是蓝老板，今天做一道雪梨银耳汤。这款汤出自《黄帝内经》，润肺止咳，效果特别好。首先用热水把银耳泡软，雪梨去皮，把雪梨切好，把这雪梨的芯去掉。 白萝卜切块，银耳泡软后把它切好，把里面的芯去掉。锅中放入雪梨、萝卜和银耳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煮40分钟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打开盖子，放入一些冰糖。 盖上盖子，再煮3分钟，可以了。打开盖子，放入枸杞，不用盖上盖子了，直接煮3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可以了，打一碗出来。 这样做出来的汤清甜好喝，润肺止咳效果特别好。